喝酒，他说了算。欢迎来到喝酒他说了算了，我是苏宙。那今天我们很开心要来喝麦卡伦 A Night on Earth 春宴这支非常受到台湾消费者喜爱的威士忌哦。很特别的是，今天来到了 JR 东日本大饭店台北，那很开心哦。行政主厨卢普隆克先生会来为我们做一次意想不到的精彩的餐酒搭配。当然，我们首先请卢普主厨来介绍一下自己。Please introduce yourself. Hotel Metropolitan Premier Taipei 総料理長吉浦です。本日はマカロンのために。牛タン焼き南蛮味噌ガーリックシュリンプの2品をお作りいたします。哇，这个今天会有非常精彩的料理哦。那我们这个很谢谢卢普主厨，我们去做菜吧。这个卢普主厨，我们的第一道菜是什么呢？牛タン焼き南蛮味噌をお作りいたします。牛舌啊，为什么是牛舌呢？JR 東日本の地元である仙台の名物料理の一品です。哇，太好了，那我们等一下就要来切牛舌了。そう、よしわさん、どうぞ、please。それでは牛タンを切っていきたいと思います。はい、今日は特別に大きい牛タンを用意しましたよ。はい、それでこちらの方、5枚カットいたします。那我们刚刚提到这是南蛮味噌哦，那味南蛮味噌是什么？它跟这道菜有什么样特别的搭配？はい、こちらの牛タン焼き南蛮味噌には必ず、南蛮味噌で召し上がっていただいて、浅漬けで、口直し必ずついております。で、厚さはちょっと厚めに切ってますんで、ちょっと切り込みを入れておきます。这看起来非常棒啊！主厨现在就在刀上面做出了纹理，这样子，非常漂亮的摆盘。こちらを後で焼いていきます。啊，等一下还会进行下一步的料理。所以卢普主厨现在就来帮我们做牛舌了。はい。开火热锅，哎，加了油，试了一下温度。check 准备把牛舌放上去，非常漂亮的。哎。听到那个滋滋的声音，好香哦！啊，就是他们刚才用刀切出来的细细的花纹，啊，这个香气非常棒，整个气味，然后整个牛舌在锅子里闻到，真的食指大动啊，真的太棒了！哦，就这样翻面了，哎，看起来色泽真漂亮。一点点纤维的焦香，哦，嗨，吃掉，啊，这，哎呀，这个肉，拿出了大马卡伦威士忌以后，马卡伦的专业，哦，哇，它要加进去吗？哇，哦，火焰牛舌，麦卡伦专业，哦。非常嗨，这香味更上一层楼了，更多的这个酒香，更多的啊 ，lovely。哦，嗨，我要看到主厨准备来摆盘了。加不是，加了一些。海盐，对，沿着花排成了两条线，非常的漂亮，仪式感值。哎，这就是刚刚提到的南蛮味噌，哎，对。
些许的配菜。些许的配菜放进在摆盘的上去。はい、はい、完成です。スーさん、マカランの香り。Oh, really? Thank you. 好好棒的香味。啊，素晴らしい。はい、お召し上がりください。哇，今天真是太幸福了！龙虎主厨呢，好好帮我们做第二道料理。第二道料理，哎，材料都摆在这边，所以这个这道是什么样的料理呢？ガーリックシュリンプをお作りいたします。啊，那为什么会选这一道料理来做？ウイスキーとのペアリングの相性のいい魚介料理を選びました。啊，那ウイスキー在这当中有怎么样的加分的作用呢？主厨。はい。魚介料理の こちらのエビの味とウイスキー両方ともの相乗効果で美味しさが倍増します。太好了，那就请主厨帮我们做啊，豆豆。はい。はい、一样是先热锅。はい、バターで、バター、OK。はい、バターでマッシュルームを炒めます。用奶油来煎蘑菇。所以材料都在这边了，感觉相当单纯啊，就是哎，奶油啊，先在锅中化开。バターを焦がさないように気をつけてね。はい。はい。お、お。はい。でもちろんエビも真っ赤なんで味付けしますよ。はい。所以来，はい。看看奶油慢慢融化。就闻到哎，都是奶油的香味。我们常常在讲说，威士忌里面也有很多奶油的香气。今天哎，锅中的奶油香气是非常非常浓郁啊。OK， 慢慢的化开。はい、それではマッシュルーム食べていきます、ね。来煎蘑菇。はい。蘑菇干净。先来把蘑菇的香气慢慢的煎出来，一样好香哦。バターのいい香りがしてきますね。啊、はい。で軽く塩コショウですね。OK、一点盐。Yes。就是、ペッパーね。ペッパー、あ、胡椒、はい、あ、OK。OK。光是酱就好香。香气太棒了。颜色跟气味。はい、いいですか。大家。それでは半分に寄せて、エビを入れていきたいと思います。虾子就这样下去。哦、yes ，那虾子已经先处理好了，对吧？这个鲜虾放进去。啊，蘑菇的香气，慢慢的，虾子的颜色也变了。OK， 哎，虾子红了，虾子熟了，就是这么简单的材料，都创造出了非常棒的香气，好香啊！哎，いい香りですよ。哎 ，lovely。主厨一定觉得很烦，有人在那探头探脑，可真的很香哎。好，それではこちらのマカロンで、はい、乱杯しましょうね。哇、はい、太棒了。哦，哇，哦，火焰下，哇，真的、はい，看这个就超，感觉超精彩啊，棒极了。啊，整个香气的层次又不一样，香味、酒的香气更加的丰富，有一种成熟的大人的味道。で仕上げに、ガーリックペッパーですね。啊 ，OK。ガーリックですね。ガーリック加大蒜啊、哦、，garlic 的、はい、大蒜的粉，加进去。哦，真的，哎、欸，厉害。で、お、はい、これでガーリック。シュリンプ完成です。OK、非常棒。はい、はい、それではまず先把マッシュルームですね。蘑菇、先把蘑菇放下来。材料是如此单纯，但是这个香气太棒了，一定是加了马卡伦的画龙点睛的作用。こちらでガーリックシュリンプの完成です。哎、欸，谢谢。哎、欸，我可以闻看。啊，这。香气太棒了，
太棒了，这香气真的非常的成熟，非常的有层次，很棒。好，谢谢主厨。嗨，感谢。太精彩了，皆さんお召し上がりください。哇，辛苦了这么久，终于到了好好享受的时候，非常谢谢主厨阿里嘎多，谢谢，干杯，干杯，对。那我们喝了这支麦卡伦 9 on Earth 春宴这支威士忌，主厨你觉得它怎么样？豊かな味わいとリッチな風味、最高です。哇，太好了，所以我们现在就来试一下第一道南蛮味噌牛舌，然后来跟麦卡伦春宴的威士忌来搭配一下。哎，主厨请。嗨。哇，刚刚吃了这个牛舌，然后再搭配麦卡伦的春宴哦，我真的觉得说，突然之间那种整个那个饱满的奶油的香气，整个就充盈在口腔当中，非常的舒服哦。这个不只是一加一等于二，这是一加一大于二，很棒的香味跟口感的加成。那不知道主厨觉得怎么样？嗨，牛タンの脂っぽさをマッカランの芳醇な香りとリッチな味わいが口の中でリフレッシュしてくれます。このペアリングは最高です。好吃的，接下来我们就准备来吃第二道的蘑菇蒜味虾、哦、那这个也是闻起来非常香，我们就来吃吃看。那豆豆，嗨，我觉得那个，对不起，虾子味道的清甜跟蘑菇的香气，跟麦卡伦春宴 Nine on Earth 的这整个的香气的层次哦。就我觉得层层叠叠，香味一直往上，非常精彩的，非常精彩的香味的层次哦，难得有这样子的食物跟威士忌的搭配，真是太棒了。主厨觉得呢？エビのこのうまさと食感をマッカランの上品な甘さと豊かな風味が相乗効果で最上のお味にしてくれます。哇，真的太感谢，今天这个非常感谢。这个卢夫主厨帮我们做了非常棒的料理 ，It's so nice, it's really great, 很精彩。那跟搭配的麦卡伦春宴 ，Nine on Earth 的威士忌，那今天真是太完美的餐酒搭配了。非常谢谢芝加东日本，当然也非常谢谢卢夫主厨，谢谢你，谢谢哇，你会说中文，太棒了，谢谢。谢谢。我们下次再来喝其他的好酒，吃其他的好菜。